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老人们常说，老了老了，病就来了，走不动路了。人老了，我们自然要更多的去预防疾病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养生美食，每周吃上两次。老了腿脚好，活到90岁也健步如飞，越吃越精神。大家跟着视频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，我们来准备适量的花生。花生在食物中属于坚果类，花生中的锌元素含量远高于其他油料作物。补充锌元素可以促进大脑发育，增强记忆力，还可以激活脑细胞，有效延缓衰老，起到抗老化的作用。花生中的维生素 B 族和维生素 C 的含量比较丰富，对于保持头皮的健康起到非常重要的作用。而且维生素 C 还有助于头发胶原蛋白生成，所含的精氨酸有利于头发毛囊健康。花生中的维生素 C 和维生素 E 可以延缓皱纹和斑点，并且含抗氧化成分，有利于人体的不饱和脂肪酸，可以保持皮肤水分，使皮肤避免遭受到紫外线伤害。花生中含有大量的亚油酸，可以使人体内的胆固醇分解为胆汁酸排出体外，避免胆固醇在体内沉积。同时，花生中含有的卵磷脂也有助于降低胆固醇。花生虽然好处多，但还是要注意以下这几点事项。首先，花生中的脂肪含量比较高，如果过量食用，容易引起高血脂症，从而导致肥胖。另外，花生还非常容易受潮变霉，霉变的花生致癌性很强，尽量不要吃发霉的花生。花生我们用清水把它清洗干净，然后换清水给它浸泡15分钟。再来准备3至5颗的红枣，用清水把红枣清洗干净。红枣有补血、益气、健脾和胃的功效。红枣能够促进白细胞的生成，降低血清胆固醇，可提高血清白蛋白，起到保护肝脏的作用。红枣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铁等矿物质，能够促进造血，防治贫血，使肤色红润。女性经常喝一些红枣水，可以起到改善面色苍白和手脚冰冷的功效。红枣中所含的芦丁是一种使血管软化的物质，可以使血压下降，对于高血压有防治的作用。红枣还能够提高人体免疫力，并且可以抑制癌细胞，甚至可以使癌细胞向正常的细胞转化的物质。红枣中富含铁和钙，对于防治骨质疏松、贫血有着重要的作用。中老年人更年期经常会出现骨质疏松，正在生长发育高峰的青少年和女性容易发生贫血，红枣对于他们有十分理想的食疗作用，其效果通常是药物不能比试的。红枣清洗干净之后，我们用剪刀把果肉剪下来。红枣核比较燥热，平时我们不管是泡水喝还是煲汤喝，最好把枣核去除。红枣还具有天然维生素丸的美誉，俗话说每日吃三枣，年轻不显老。我们可以每天适当的吃几颗红枣，红枣肉我们把它剪成丁状，这样更方便食用。接着我们再准备适量的燕麦。燕麦在我们日常生活中是很常见的一种粗粮，燕麦的营养价值还是非常高的，它里面含有丰富的不饱和脂肪酸、蛋白质、膳食纤维等营养物质。对于中老年人来说，平时适当的吃一些燕麦有益于身体健康。燕麦有润肠通便的效果，促进肠道蠕动，可以预防便秘。燕麦中含有亚麻酸，
有助于维持人体正常的新陈代谢和正常的性功能。燕麦中的不饱和脂肪酸、皂苷等成分能够降低血液中的胆固醇和甘油三酯的含量，可以帮助降低血脂水平。每天坚持吃一些燕麦片，能够吸收丰富的皂苷和一些天然多糖，能够直接作用于人类的心血管，防止血管老化。燕麦中含有的亚油酸和皂苷易被人体吸收后，还能够净化血液，降低血液中甘油三酯和胆固醇的数量，能够阻止血压、血脂升高，能预防动脉硬化、高血压和冠心病等等的发生。燕麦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，膳食纤维能够吸收相当于自身重量几倍的水分，在肠道中吸收膨胀，并形成高粘度溶胶和凝胶，从而延缓肠道中的排空时间，容易产生饱腹感，具有良好的减脂效果。燕麦用清水给它清洗干净，然后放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一小块的南瓜，先用刀把南瓜皮切去。南瓜中含有丰富的锌，锌能够参与人体内核酸蛋白质的合成，是肾上腺皮素激素的固有成分，也是促进人体生长发育的重要物质。南瓜含有的果胶具有吸附性，能够保护胃肠道黏膜免受刺激，对于促进胆汁分泌、加强肠胃蠕动、帮助消化也有一定的作用。中老年人常吃一些南瓜，还能够起到降低血糖的作用。南瓜中含有丰富的钴，钴可活化人体代谢，促进造血功能，同时还可以参与人体内维生素 B12 的合成，是人体胰岛细胞必需的微量元素，对于防止糖尿病、降糖都有独特的疗效。去皮后的南瓜把它切成薄片，切好的南瓜直接放入砂锅中，然后把其他的食材也一起加进来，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然后盖上盖子，先开大火把水烧开，然后转小火，再煮上20分钟左右，把所有食材煮至软烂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吧，请在下方留言加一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时间到后，打开盖子看一下里面的食材都煮得比较软烂了，这个时候就可以关火装碗开吃啦。这道粥趁热吃，营养会更佳。燕麦、南瓜、花生这样煮，营养又美味，而且做法也是非常的简单，这样做可以最大程度的保留了燕麦的营养价值。每天早上我们可以给家人做上这碗燕麦粥吃，好吃又营养。燕麦和花生不仅含有丰富的钙、镁，容易被人体吸收，还具有调节体内镁、钙比例的作用，从而维持肌肉正常的兴奋度，有效的防止腿抽筋。老年人平时可以多煮这道粥来吃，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